哎，老板，你这还有刺猬啦？哎，我的牛粪。嗯，那我烤烤。我听说海南的海胆都这么吃的，里面的东西不要。龙虾我只吃黄，不吃肉。嗯，边玩边吃，味道更香了，比刺猬好吃。今天带你们去地里抓蜗牛。这个还在爬，这两个吧，这节奏太小了，放手。这个肉特别的鲜。蜗牛还是大的好吃。嗯，老板，你这什么鱼咋没见过？这谁梦想中的鳄鱼？嗯，让我尝尝。哎，这上面还有两个耳朵。这个鱼肉鲜。今天我们吃的葱花。今天我这种做法你肯定没吃过。这个和狮子头挺像的。这个倒的越碎越好吃。想要快乐你就。这个你的舒服被音乐征服。葱花这么做太下饭了。哎，老板，这个。夜凉渐晚心似水。这好东西。任他走了极空虚。这里面水这么多啊。这个得拿鸡尾酒好好去就行。心情里往回。对了对。还是老板给的这个好吃。哎，老板，你这不要了吧？那鱼翅，鱼翅没人要。那鱼翅可是好东西。这个没人要，下次再。哎，老板，这都烂了，不要了吧？没事，这个来，这能吃，好好都能吃。嗯，这个吃了太费劲了。这个真的。姐夫，这小麦还没有熟吧？你烤烤就吃了。抬头看到的你就是我眼里的苍穹，想念是不停歇的风，一个一个慢慢穿起来。带我随身的飞去了你的星空，你落在了。比羊肉串好吃，接着弄点鱼吃。走，老板还有不要鱼头啊？没了，爪子给的不够吃。啊、给，谢谢。这个鱼的肉多。老板，这么多狗都不要了？你的狗啊，啥都吃，可没我能吃。哪有？夜凉渐晚心比奶茶好喝。来是看我，这个号称我们北方的冬虫夏草。这个全身都是宝。腰头闹，要啥招呼喊？这里面全是精华。这比冬虫夏草好吃多了。哎，老板，这还有这好东西了，就这东西能滋水呢。哎，你们这方式不对，我让你试试。走，这东西越洗越小。这皮这么长，这可是好东西。一样都在皮上。老板，这皮就不要了吧？这给孩子玩的，我找你孩子去。这味儿特别大，这泥鳅太滑了。哎，老板，
哟，好久不见！哎，我帮你弄，我帮你弄。一路，我弄，好好弄啊！好。老板弄好了啊！哎，哦，这掌中宝，这可是好东西。要想吃得好，还得靠自己。哎，老板，你这项链，这是好东西，我看能戴吗？嗯，我也不知道这是啥东西，反正做项链可惜了。老板说的对，这就是好东西。嗯，哎，我帮你处理一下，弄吧弄吧。老板走了。嗯，哎，这色还不错。红伞伞，白杆杆，吃完一起躺板板。躺板板，麦闪闪，亲朋都来吃板板。这比扇贝好吃，下次再弄点。梦中飘来。这个生的太难吃了。天热，吃点花椒开胃毒。孤独让上来满。满天秒层，寒冷的冬，该洒在哪个阳。夏天烧果然和平安费最大哦。哎，老板，你喝吧。哎，我帮你洗。然后我杀鸡去。别来。老板，洗好了。好，走走走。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这味绝了！哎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船出海了，我们去看看。哎，老板，这螃蟹不错，这到来了。没事，我帮你尝尝。终于吃饱了。哎，老板，这是啥？这是鸭身上的药水，得晒一晒。那我回去帮你晒。拿多了，剩下给老板带回去。老板，这是好东西，这是毛鸡蛋，让我尝尝。我们管这叫毛蛋，你们那叫啥？跟着吃人走，吃香喝辣全都有。工人师傅在修树，我们去看看。哎，师傅，你这榆树吧？啊，那把树枝给我吧。啊，拿去吧。我爷爷小时候就给我做过这个。今天我们忆苦思甜，这个外面这个皮不能吃。嗯，真香。